独家逼着叫阿公，笑点变超低，于天直击超音波六月胎中孙。他签下去的时候，您正式代表他成为你家人。我们都是一家人。基地于天日前在儿子于祥全媳妇柔柔陪同下去见检，毕其功于一役，柔柔同一天产检。抓错画面，对不起啊，这是于大哥。哎，产检的柔柔在这里啦，正在照超音波，这是媳妇怀孕六个月来于天第一次看 Life 版胎中孙小元宝。哎呀，还以为在追什么喜剧嘞，阿公的快乐就是这么简单。啊，好累哟，还要为大家表演一下特技，吃拳头。爸爸有鱼香拳，我不能敷。我很少看到那个小孩鼻子就转那么高那么挺。柔柔应该比较想要女儿像什么？啊，像阿公，像混血儿。对，母亲多帅，真的。于祥全为了带女儿有体力认真运动，瘦了15公斤，全移转到老婆身上。但公公觉得柔柔胖15公斤是小 case。以前妈妈怀女儿的时候都胖20几公斤啊，那个胖到坐在头发打牌坐旁边打了一圈麻将，这样我说哎，改片没有来，我说这里要。于家才送走长女于愿琪，接着长孙就要问世。冥冥之中的温馨巧合，应该是于天最大的慰藉吧。其实我第一个为什么就喜欢女孩子，女孩子会帮忙照顾。三立娱乐新闻，叫阿公报道。